珊珊躺在乡间田埂上，与旧爱有一句没一句的闲聊，话语间温柔且恬静。二人虽心照不宣，彼此心意，可关系却只能止步于此。只因她早已与珊珊的闺蜜成了家，不经意间，三人关系发生了微妙变化。这部堪称十大港片之首的电影，向我们讲述了所谓的美好，不过是则为你如花美眷，似水流年。珊珊从香港回到老家潮汕奔丧，下了大巴车，还要到渡口坐船，才能到达那个阔别了二十几年的小村庄。她一眼便认出来接自己的男人，正是青梅竹马的孝松。虽年轻时关系亲密，可自从他移居香港，彼此便断了联系。许久未见，两人明显生分了些。他随意聊起了之前的同学，孝松神情忽的一怔，继而淡淡说道：“那个同学前年就已经死了。”想不到我们这个年纪开始有人死了。是，不过30岁的年纪，人生就已经定格，听来只觉得唏嘘。他又问起孝松感情状况如何，意外得知他与阿珍结婚生子，三人是儿时的玩伴，感情甚笃。如今旧爱娶了闺蜜，不知几人还能否像从前那般纯粹。他到家的第一件事就是祭拜奶奶，而后又从包里拿出父亲的遗像摆在一旁。其实父亲早已离世十多年，只是一直瞒着奶奶罢了。处理完家事，珊珊去见了阿珍。她现在已经是村里的校长，虽不能算事业有成，但也胜在人生安稳。阿珍不知道昨天是丈夫去接的珊珊，两人也颇有默契，都未曾提起，尴尬的握手，佯装着是第一次见面。手被泥巴弄脏，她举手将泥抹在了孝松脸上，就像小时候一样自然。只是一旁的阿珍却明显暗淡了脸色，大家都不是小孩子了，珊珊的行为确实失了分寸。孝松似乎也没能控制好情感，饭桌上频频向他碗里夹菜。珊珊从包里拿出一包从香港带回来的猪肉干，孝松和女儿争抢着吃，等递到阿珍嘴边时，她面带不悦地尝了一口，又随手扔回了珊珊面前。幸好小小的插曲并没能影响三人的感情。晚上阿珍主动找他聊天，并留宿他家，两人亲昵地依偎在一起，似是找回了年少时的记忆。阿珍则更关心他的感情经历。这么大年纪不要家庭啊？什么家庭？一张床一个厨房不就够了？也不要孩子了。再不生就生不出来了。一向淡然的珊珊却忽地哭了出来，阿珍只得慌忙地给她打水擦脸。可等将水端到床边时，她早已换了一副表情，好似刚才的伤心都是玩笑。阿珍越发觉得自己已经不了解闺蜜了。而丈夫孝松最近也有些心不在焉，手里总是拿着猪肉干的包装纸出神。一张猪肉干纸就把你迷住了，我看他对你的影响可不小。珊珊嘛，青梅竹马，我们三个都是青梅竹马了。阿珍不再说话，默默进了屋。她发现女儿的脸上画着滑稽的妆容，化妆品也是从珊珊那儿借来的。一向很少对女儿发脾气的阿珍忍不住批评了几句，并让她赶快将化妆品送回去。不得不说，珊珊的出现让阿珍感到一丝危机。她曾觉得自己家庭事业双丰收，可珊珊年轻漂亮，思想新潮，什么都不用说，仅仅是站在那儿就足够吸引人，就连丈夫女儿都被她收买了去。在这场没有硝烟的博弈中，阿珍自认并不是全无优势，起码她还有个美满的家庭，只这一点就足可以让珊珊望尘莫及。守护好自己的家，此刻变成了重中之重。你不挺好的，嫁得好，老公又好，一家安安逸逸的，安逸。不过有时候像菜里没放盐一样，生活过得平淡点好。她用没放盐的菜来形容自己的婚姻，也确实如她所说，与丈夫结婚生子后的生活一眼就能望到头。而珊珊的出现则成了她婚姻中的调味品。三人是青梅竹马的玩伴，纵使珊珊多年不曾归乡，但再次见面便轻易夺走了丈夫的关注。她为了守护自己的家庭，选择了主动出击。她告诉珊珊过几天就是雨季，实则就是想让她早点离开。可珊珊却好似没听懂，只说自己不着急。眼看这招不奏效，她便主动提出让珊珊给她一家三口拍张照片，继而她换上最体面的衣服，在镜头前与孝松故作恩爱，就想着以此刺激珊珊一番。
可发现对方毫无反应。其实珊珊又何尝不知道他的想法。拍完照，两人窝在学校仓库里，听着外面滴滴答答的雨声，相顾无言。寂静许久后，珊珊突然开口，讲述了自己这些年的经历。她几岁跟着父母到香港生活，父母早逝，留下她与妹妹相依为命。她玩命赚钱，供妹妹到国外读书。可如今妹妹的生活也并不如意，她便把一切不幸都归结在姐姐身上。姐妹俩更是因为遗产而对簿公堂，每次打电话除了争吵还是争吵。自己的情感生活也颇多坎坷，非但没找到一个托付一生的男人，反而还流产过两次。提及这些，她表情淡然，甚至连语调都没有丝毫起伏。可阿珍却切实地感受到了其中的苦楚，她伸出双手环抱住珊珊，试图给予一些安慰。她甚至突然有些后悔，自己万不该把闺蜜当成假想敌。她想消除彼此间的芥蒂，便叫珊珊来家里吃饭，之后又想通过笑松向她表达关心。珊珊，你在外面的遭遇很不幸，阿珍和我表示同情，请你不要灰心丧气，这里的大门永远为你打开，欢迎你随时回来。我们的家就是你的家，我们的女儿就是你的女儿。这些显得客套生硬的话是阿珍教孝松说的，可孝松想对珊珊说的却不是这些。两人独处时，一向木讷寡言的孝松突然张口：你在外面不开心，就是因为你做人太直。磕磕绊绊，语无伦次，这才是孝松的心里话。虽饱含关心和担忧，可珊珊却未必然领情。孝松啊，我们都是青梅竹马了，你们不是满潭的来的吗？你不要搞错，我不是来求男人安慰的，我不是男人养的，每分钱都是我自己赚来的。现在不是男人挑我，是我挑男人呢。珊珊发了一通无名火，阿珍一时间竟也愣住了。她好心安慰，却帮了倒忙，可更扎心的话却未停止。你生活太淡，把我当盐，分明耍我。谁耍你啊？什么盐啊？珊珊话语太过直白，阿珍错愕地扭过头。她必须承认自己确实有这种想法。珊珊的出现让她和孝松的婚姻出现裂痕，不是缺乏信任，而是很难不介怀。过了几日，珊珊在田里与孝松闲聊，见孝松腿上趴了只蚂蟥，珊珊便带他去镇上买了双雨鞋。孝松明知不该收下这份礼物，也清楚阿珍看到一定会不开心，可珊珊的好意却无法推辞，他只能将鞋藏了起来，没想到却成了夫妻间矛盾的导火索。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你以为我不知道啊？他进村的那天，就是你用自行车把他驮来的吧？啊？你说呀？你没脸说！一向逆来顺受的孝松将手里的碗狠狠一摔，去了床上休息。可阿珍仍旧不依不饶的数落，致使孝松的情绪再难控制，提出离婚后夺门而出，家里的猪也不知何时跑了出去。阿珍忍不住抽泣，拿着手电筒出了门，却不知自己是该先去找孝松还是找猪。正犹豫间，只见孝松抱着猪从远处回来。这场战争在有些滑稽的方式中结束了。可生活不就是这样吗？深情未必非要说出来，它可能就藏在夫妻的一餐一饭之间。这夜里难眠的不只是阿珍夫妻，珊珊也辗转反侧，难以入睡。她看见奶奶磨豆子，她就站在一旁捣乱，奶奶依旧只是轻声斥责。可一扭头，哪有什么奶奶，只有墙上挂着的遗像罢了。过去的就该坦然放手，执念只会让人徒增烦恼。珊珊决定离开潮汕回香港生活，离开那天只有阿珍相送。你可忙，我们要是再见面，大概又要过十年以后。我明天就回来了。两人心知肚明，珊珊不会再回来了，只是谁都没有戳破这个谎言。登船之际，珊珊取下自己的围巾戴在阿珍的脖子上，两人相顾无言，只是眼泪不受控制地夺眶而出。临别时的真情流露让我们相信，他们的确是亲密的年少玩伴，他们互相靠近彼此，互相慰藉，但无法避免的间隙就像尖刺般伤害着彼此的拥抱。阿珍的家庭彰显着珊珊的孤独，而珊珊与孝松的吸引又时刻挫败着阿珍的骄傲。
三人的关系就像暗藏海底的冰山，可直到影片结束也并未出现想象中的惊涛骇浪。电影在不疾不徐间勾勒出现实的影子，也让我们明白了平淡的日子就像不加盐，但依旧可以很有滋味。喜欢的点赞评论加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